玫瑰的故事播到今天，也终于迎来了玫瑰的离婚，大家飙飞的血压应该也降了一些啊。没错，之所以方协文让大家血压高，是因为他几乎所有的行为当中人们都能看得出一种强烈的、近乎于病态的控制。这种控制会让他们之间所有的冲突都以玫瑰妥协作为收场。虽然方协文也会在事后去道歉、去示好，表现得很暖，但一旦他察觉到玫瑰试图反抗和挣脱他的控制，他就会恼羞成怒，用更加拧巴的手段再去控制。就不管电视剧里面的情节台词有多夸张我觉得有一个符合人性和逻辑的地方是，方协文不是一上来控制欲就爆棚的，他的控制欲是通过每一次玫瑰的反抗逐步升级的。先是玫瑰前男友回国，约玫瑰吃了一顿饭，玫瑰回来之后有一些情绪波动，引起了方协文的怀疑，于是他翻出了玫瑰吃饭的小票，跑到餐厅去调监控，发现了这个饭局，然后他就裂开了，专门去找了一次玫瑰的前男友，表面上是送喜糖，实际上是为了宣示主权。没想到前男友轻描淡写的点了几个菜，怼了几句，结果一下子给方协文整破防了。他愈发的认定了玫瑰心里就是爱着前任的，对自己就是凑合，于是他叫来自己的母亲，以照顾的名义看住玫瑰，又借口担心玫瑰身体不好，在没有经过同意的情况下帮她辞职，再是逼问玫瑰散步时买来的花是哪来的，后面也不让玫瑰穿裙子去面试，还阴阳玫瑰回北京是为了前男友。最后就是方协文打着给女儿讲故事的幌子，让玫瑰硬和他待在同一空间下。可以看到方协文的控制是一步比一步激进的，这是控制欲最让人窒息的地方。你越是在尝试挣脱，他的控制欲就越强，你挣脱的力度越强，他控制的力度就越强。所以控制欲其实是掌控感的反面，掌控感是一个人对一件事把握的从容程度嘛。就像和玫瑰的感情，其实方协文是没有任何把握的，他担心玫瑰会跑，而且是一跑就再也不会回来了。他越是没把握，掌控感越弱，控制欲就越强。当一个人彻底丢掉掌控感，又面临着失去对方，还对这个结果毫无办法的时候，就会变态，呈现出一种又卑又亢的样子。而之前我们也讲，亢本质上是来自于卑嘛。你看自卑导致害怕失去，丢掉掌控感，于是出现控制。所以可以说控制欲本质上就是来自于自卑。回到剧中方协文的控制欲是在哪个点爆发的？是从他见到玫瑰的前男友开始。在他眼中，这个海归精英前男友是他永远都打败不了的敌人，他自卑，疯狂的自卑，以至于直到婚后他都时刻暗中和这个假想敌较劲，连他公司招人都不想要海归人员，因为想到海归他就想到这个情敌，想到情敌就觉得自己输了，觉得自己比玫瑰差，更比玫瑰的前任差。那很有意思，作为控制方如何从心理上抹平这个差距呢？当然有一种可能是他奋发图强，提升自己，成为真的能够配得上对面的人。其实这一点方协文也在做，并且做得还不错。但同时他也在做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把玫瑰拉下来，拉到和他大致相等的水平。所以他帮玫瑰把工作辞掉，逼着玫瑰生二胎，不让玫瑰穿裙子，剥夺她的美和魅力，尝试把她变成一个没有社会价值，只能困在婚姻、家庭、育儿当中的家庭主妇。所以你看到在控制方这边，提升自己和拉低你其实是出于同一个动机，就是在弥补价值差嘛。方协文打心里觉得你的魅力和价值降低了，甚至比我更差，你就不可能离开我了。这些手段都是一个处于低位者的人追逐一个原本他很难够到的伴侣，并且通过把他拉低，永远的拴在身边。所以我也看到有人在说玫瑰的惨是因为对方协文的下架。如果说这一切的根源都是因为自卑导致的，那么我觉得有理由说下架这个归因是合理的，因为下架的本质就是价值差，而价值差确实很容易导致自卑。终于玫瑰还是离婚了啦。离婚对于他来说其实是一种醒悟和挣脱一个自卑的、阴暗的、控制欲极强的人。这样的人看似是爱他的，爱到了极致，却也导致了他整个人生在这段婚姻当中是完全倒退的。只要他还想继续向前，就必须离婚。
所以电视剧非常用力的在渲染这一段，我觉得也是试图在传递出一个道理，就是我们选择一段关系，选择一个伴侣，归根结底是为了让我们的人生更好的往前走，而不是像玫瑰一样，婚后的几年时间都在停滞甚至倒退。如果所谓的爱和深情带给人们的是倒退，是压抑，是封闭，是枯萎，那不如不要。所以控制欲绝不是爱，相反，我们只能从这里面看出来自私和自卑。他面对着一个他深爱的又配不上的人的时候，拿不出和别人共同成长并肩作战的勇气，而是试图折断别人的翅膀，让他成为被自己豢养的私有物品。